即届的风台哦，云林县有160间学校有灾情，有真侪哦，拢是树仔倒去，爱个单枪上安排时间来处理。另外64间学校的校舍，佮有设备哦受到损害。教育处嘛表示讲，整体的损失佮会统计。来学校参加hiệu热营队，学生先到校园无用整理环境。开辟风台即回毋但靠强风拼大雨，嘛互云林县真侪校园内底树仔倒去，这2天拢咧无用拼扫。很多树都倒了，然后叶子很多。风力很强，然后又连续下雨，所以下雨的话，那个地层会比较松软，所以加上大雨的话，真的这一棵大树就受不了。部长梁彦国小表示，这回学校内底虽然无饮水，不过强风是造成几啊丛树仔倒去，已经请厂商勘早安排时间处理。针对这件代志，云林县教育处表示，全县受灾学校计共有160间。这一次总共有160校回报，校园有受到灾损。那大多数的学校都是树木倾倒啊。那其中呢有64校呢，它校园建筑物跟设施设备受损。那大部分都是呢校园瓷砖剥落啊，或者是呢器具受到淹水，然后损坏无法使用。教育处表示，淹水灾情大部分集中伫咧沿海地区，计共有31间学校淹水，其中有12间专区淹水，上严重的超过30-40公分。目前大多数拢已经拼扫好势，也若是整体财务损失，也阁需要学校提报统整。记者综合报道。